好，主播观众，今天呢秋老虎发威，可以看到今天下午台北天气非常的炎热，不过我们国军还是把握最后的时间来练习这个国庆大典上的表演哦。而这次表演呢最大的亮点就是进阶版的寂寞枪法，我们想先看一下这段表演。今年更不同以往，首次挑战全员左手转枪，再考验队员彼此间的默契及专注力。好，大家如果有注意到的话呢，今年的寂寞枪法跟以往很不一样。首先呢，这是全员哦首次挑战左手转枪。除此之外呢，这个所有的人啊，这个脚步还要跟上这个节奏。除此之外，空抛的时候还要克服强光的这个挑战哦。那相信经过一次又一次的练习，肯定可以在国庆大典上有一个最完美的表现。这是目前我们在现场掌握到详细情形，先把时间镜头交还棚内。